2月14日是情人节，从路人到明星，一对对都忙着发糖。最有话题的就是周杰伦和昆凌二胎了，而赵丽颖却另辟蹊径。作为单身汪的她，在微博打趣称：“情人节都发糖，那我就发把盐吧。”因此，赵丽颖还配图自己掌心手握盐的照片，并加上两张表情包，自嘲单身狗，真是情人节中的一股泥石流。网友纷纷表示：“吃吃吃，你撒什么我都吃，狗粮加点盐下饭呗。”希望明年的赵丽颖可以抱得美男归，狠狠撒一把糖。爱的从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